这个赵柔来者不善，他背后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我要想办法借力打力。梅尔小姐，李总监现在正在忙。你们今天谁都别拦我，我倒要看看这么大谈事还有没有人管。我今天已经跟你说过了，我必须要拿到这批货。丽来了，晚一天，我的慈善晚宴都耽误不起。但是您的交货周期是下周5，而且您没有提前给我们发邮件。Mary 小姐，贵司的订单白纸黑字写着下周5交付，您现在来闹这一出是什么意思啊？订单上写的是最后交付日期，但是我今天就要拿到这批货冲业绩，你们谈事是交不了吗？ Mary 小姐把我们谈事设计部想成什么了？您可以动用所有人脉去打听一下，今天如果连我设计部都交不出来的东西，我看市场上谁家敢接这个单子？怎么，你们谈事不拿钻石客户当上帝吗？当然，谈事任何时刻都以顾客要求为先。您是？我是董事会副董赵柔。你好。从今天起，我的下属将与 Mary 小姐对接，李设计师暂停一切业务。Mary 小姐从今天起就见不到他了。里面请。行。静姐，刚刚那个客户好像是钻石级别的 VIP。没事，你们都不用管。要不然您去道个歉，亲自带人家办赶工，就算到时候做不出来，也卖人家个面子。不然赵副董新官上任3把火，恐怕要拿您开刀了。等的就是他把这把火烧起来，省得我措手不及。要不然我去替您道个歉，毕竟是我们的钻石 VIP 啊。今天甲方随意更改时间，我们忍了。那明后天，他们再要求降低谈事设计费怎么办？一再忍让，只会让他们变本加厉地践踏我们的底线。你们都不用管，出了事我负责。好吧。李设计师真是一人做事一人当啊！今天如果不是我及时赶到，我们谈事直接丢了一位钻石级 VIP。赵副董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是杀一儆百，拿我做文章？这么好的机会，当然。我现在宣布，李设计师被公司解雇了。刚刚 Mary 女士跟我通了电话，说明了前因后果。李淑静，即日起你下派到工厂，重新学习业务。李设计师已经被解雇了，他不用去工厂的。第一，这是 Mary 女士做出的让步，她提议让李淑静到工厂重塑职业素养。第二，我们谈事没有因为甲方而迁怒自己人的规定。可是李淑静她……赵副董，我看你是在海外部待久了吧？回来连自己人都不护着了，这样谁还敢给赵副董卖命啊？看来我在谈事的履历又要再添上几笔了。把这些碍眼的东西都给我清理掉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这个包就送给你了，就当做是辞职的礼物。明天不用来了。这杯子倒是可以给李淑静当骨灰坛。谁的手再碰这里的一张纸，我就让他抱着离职协议跳焚化炉。小谭董，怎么这么大火气啊？你这么在乎李淑静，她好像不怎么领情啊。这跟赵董没什么关系吧？
是没什么关系，但是李书静到创阳厂，就跟我有关系了。你说，他是流水线故障呢，还是钢筋坠落呢？那你最好祈祷他还活着，否则我保证你的每一根头发都绞进机器里。你吓到人家了，小贪董。我配合的还不错吧？李设计师，既然得偿所愿的话，记得明年开春的设计款。新春设计款，整个市场我只做您的项目。李设计师真是个痛快人。不过我有一点好奇，像您这样有归国背景的设计师，为什么非要去那破厂子呢？谭副董最近很闲啊，都有时间跟我叙旧了。赵副董在国外混得风生水起，不在小岛享受日光浴，怎么突然回国了？我这个闲人吧，想要入股赵副董，不知赵副董肯不肯？我呢，胃口大得很，什么盘子都敢吃。只是不知道您有没有什么亮眼的牌码？如果赵副董回国的目的是想搞走谭建飞，那我的牌可足得很呢。眼下兄弟戏强，到时候有什么事儿，你们又其利断金了，我可不陪你们玩。还想赚海外部的钱，海外那些烂账，还想让你们兄弟俩赶紧去填窟窿。这边已经好了啊！那摊开点，摊开啊！这快干了，多了，仔细着点啊。好，收起来吧。你好，请问是赵师傅吗？这个是不是不太均匀啊？大小谭董都不来，怎么派了个陌生女人来？怕不是来走个过场的吧？这一批布料的颜色每次出来都不一样，总是跟样品有色差，这很难通过客户的检验啊。这批染的不错啊。创阳厂主打的是纯手工定制和非遗植物染色，色料氧化时间和状态决定了上色程度。像今天这样的光照、气温和湿度，氧化时间应该再延长2分钟。湿度控制在50%，这样才能保证每一批面料出来的颜色都很稳定。你确定？纯手工的非遗面料想要稳定出品、面向市场，光靠你们的口口相传的经验完全是不行的，必须得从中总结出科学的规律。
可以了，2次浸染，氧化时间适度控制好，这就是最终的成品。颜色没问题，跟样品一模一样。不错，对，真好看。现在你还觉得我是过来走过场的吗？从今天起，严格按照我给出的氧化时间表执行。之后的大货颜色每减1个度，你们的年终奖就少1个0。这小朋友挺厉害的，可不是吗？这样的残次品，怎么与当年父亲被定罪的那批布料如此相似？来布料厂果然来对了，这到底藏着什么猫腻？我一定要查清楚，当年那批布到底是谁经手后变成残次品的。可算是忙完了。是啊，你可太累了。我明天能歇一天。哎呀，我不行。我也不行。在工厂适应的怎么样？我现在是以董事长的身份问你。我在工厂适应的挺好的，不劳小谭董费心了，可以了吗？你身体不好，这里的古法染色是重体力劳动，你一定要多注意休息。小谭董现在倒学会关心人了。你烧内卷录像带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我会窒息啊？如果我说我烧录像带是为了保护你，你能不能信我这回？赵柔突然空降，来这里针对你，我现在还没查清楚他到底要做什么，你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明白吗？小谭董是怕我看了内卷录像带，报复您，拖累您。您如果没做好跟我一起下地狱的准备，那就离我远一点。谭建飞，你要是再敢妨碍我的事情，我就把你的心挖出来，让他替你在我爸坟前忏悔。那我们之前算什么？你清醒时的沉沦吗？你是不是从来没想过让我与你一起并肩啊？谭建飞，我最后警告你一次，离我远一点。你对我隐瞒越多，我就越恨你。姐，上车。经过账目核查，谭建飞负责的项目出现了问题，已经影响到了海外部的正常运营，所以从本月起，将暂停他的所有业务。赵副董这是在公报私仇吗？是啊，我来试试小谭董财务上有没有嘴巴上那么硬。你要有什么异议的话，可以向海外部提出申诉。那赵副董就别怪我下手没轻没重。花好香，小静喜欢的，小静喜欢。对，淑静她喜欢花、美食，还有染料。你是谁？你怎么知道小静的？嘿嘿，小静啊，小静很厉害，她是，设计总监，画画。李总监的设计确实是独一无二的。妈，我来了。可厉害了，画画。来，妈，给我吧。我给你放好。妈，我现在已经不是设计总监了，我回厂里了。回厂里？厂里
不能回厂子里，不要！没事的，没事的。现在厂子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不会再出事了。妈，你放心，有我在呢，不会出事的，好不好？我买了你最爱吃的橘子罐头，我打开给你吃，好不好？来。工厂最近怎么样？有没有人欺负你啊？谁让你来的？哦，小谭董财大气粗，不是直系亲属，也没人敢拦你是吧？来，张嘴。我怕你工厂工作太忙，没人探望阿姨，所以我妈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样？我又为什么被迫下放工厂？你应该比任何人都清楚吧？现在又来装什么烂好人？舒静，你一定要这么跟我说话吗？来，好吃吗？我们都身处在漩涡之中，都身不由己。怎么，身处漩涡就不能选择自己的位置吗？小谭董不是为了自保，早就选择了家族吗？舒静，再给我点时间，相信我，我的审判之剑只在你的手上，你随时可以向我瞄准靶心。你能不能别再说这么恶心的话了？小谭董，请回吧。我的母亲，我的事业全都不需要你操心。你现在就给我出去！你在阿姨面前情绪不要那么激动，她受不了外部刺激。哎，晶啊，他好的，不坏不坏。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吧。阿姨放心，我一定会陪着您和舒静的。哎，赵师傅，您都快到退休的年纪了，就别干这种重活了，让那些小年轻来就行了。好啦，不中用了。看着你呀，就想起你爸爸当年带着我，那时候啊，我们壮得跟牛一样。你看一眨眼，这个再往里，我们都老了。你爸爸他，哎，赵师傅，我爸要是知道我下场是您带着我，他肯定特别高兴，他肯定会让我跟您好好学习的。我技术呀也跟不上了，想当年呢也带过一个好苗子，那个小姑娘特别的肯干，也爱学习。那些年呢，那个厂里的抽检啊，都是她一个人去跑的。由于她是厂里的骨干，后来呀去海外部了。您说的是？你还不知道啊？就是那个赵柔啊，想当年你爸是最看好她的了。啊，赵柔啊。小谭董还是不愿意跟我合作吗？总是对我冷鼻子冷眼的，人家心里难受。我名下已经被架空了，如果赵副董还打算跟我玩职场性骚扰这一套的话，我无所谓，你现在就可以叫人来围观了。弟弟好狠的心呀！姐姐能有什么坏心思啊？姐姐只是想跟弟弟啊，把这谭氏做大做强。难道弟弟心里只有那女的，就没有这金钱，还有这江山了？有话直说。弟弟要是跟我在一起，我就拿海外部的项目全力支持你。若是弟弟还嘴硬，不光是你，就连那女人，我都会下手的。我最恨别人威胁我，如果你敢对她动手的话，可要做好为自己收尸的准备啊！弟弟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你这样让我又爱又恨的，怎么办？我都舍不得了呢。没人告诉过赵副董，男人的领带跟皮带不能随便碰的吗？下次再敢碰的话，可要断手了。
不如赵副董在动我项目款之前，先把自己的项目款擦干净。谁说我的项目有问题？居然真的有问题！赵柔的履历倒是挑不出一点问题，海外部的资金明细都是他的团队把关，一时也找不出大漏洞，都是些正常的资金流转。不过什么？赵柔已经在开曼群岛拥有了 VIE 账户，里面的资金体量不是他们项目组靠赚工资能支撑起来的，他们一定还有别的产业。你把赵柔的海外资料和这张照片传给李书记。我现在怀疑是赵柔的流水出了问题，才要回国内填补窟窿的。你还要继续追查当年赵柔在国内和创洋厂相关的资金流水。但如果他发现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该他自乱阵脚。现在池水越来越浑，有些事该水落石出，还当年一个真相。我暗中跟踪过赵柔，发现他和创洋厂前负责人频繁接触。他现在呀，肯定很不希望你在厂里。你这颗定时炸弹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要把它炸了。所以我们要赶紧调查出他当年到底做了什么。这张照片是谭建飞秘书发到我邮箱的，因为我把他拉黑了。他最近怎么样？怎么关心他？谁关心他了？他最近不好过。他被针对了？他最近……算了，他和我什么关系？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查到工厂里最近有一批面料有问题。李总监终于肯把我从黑名单里拉出来了，知道我最近不好过，约我就约我，怎么选在这种地方？你好不好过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约你来这儿，是想让你看看，你们谭氏的家业都是怎么被败完的。这么僵呀？怕我还是怕海啊？赵柔用创洋厂洗钱，对吧？赵柔的背后一定还有别人，
所以，只有我们合作，才有获胜的可能。合作可以，但不代表我原谅你了。合作愉快，我的公犯。幼稚。团建费正在查你的海外账户，动手快一点。烧掉3号仓，连灰都不要剩。怪不得呀，你一直想要秋高季的项目，原来这些都是他们要以次充好的证据。糟了，他们在放火！他们已经发现我们了。他们不只想要销毁证据，还要灭口。你先走，就算我今天死在这里，我也不要拉着你陪葬。李书静，疯了！快走！喂，快来救我们！书静！吓我一跳，这里是医院，别瞎喊。谭总，您醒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昨晚按您的吩咐去接您和李设计师回家，结果刚到工厂门口就发现浓烟滚滚的，是您憋着一口气把李设计师拽出来的。秘书刚到的时候我就已经醒了，是你昏过去了。拖累人，死沉死沉！啊，对对，可把李设计师给吓坏了，抱着您又哭又喊的。李设计师的嘴真是硬啊！上一秒说要跟我决裂，这一秒又为我落泪。谁为你？承认心里有我这么难吗？我还真是我跟你心连心，你跟我玩脑筋。不用瞒他，我们资源共享。这是赵柔昨晚在工厂前的录像，我找着您2位，就直接跟着救护车来医院了。我的车停在了工厂门口，赵柔不知道那是我的车。做事不干不净，仓库这批货为什么会被发现？你立刻销毁海外部的所有洗钱转账记录，这次不能有任何的痕迹。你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。滚！果然是他。赵柔在海外部的资金出现了问题，想要用国内的烂账给他填平。我不送他进去蹲2年，真是枉费了他这么多年的良苦用心。等等，晚几天吧，我怕他现在进去了，只会说海外部洗钱的事。我想先让他亲口说出当年工厂的真相。2位喝点什么？我在国外待习惯了，我要个夏威夷豆，做美式就可以。做。那这位
给他来杯白开水。她是个药下工厂的厂妹，厂妹能喝出什么味道？赵副董事觉得胜券在握了吗？我能不能掌握国内市场，不是你这个小喽啰说的算。况且今天是你约我来，怎么，在工厂待不住了？我今天约赵副董来，是想聊聊赵副董在国外亏损的项目。诈我是吧？谁说我国外的项目亏损了？我要是亏损的话，谭氏会邀请我空降董事会吗？真是可惜，我本来今天诚心诚意的想邀请赵副董的。谢谢。但既然赵副董不接受的话，我就只好拿着这份文件，找别人把我调回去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是证据。我才吩咐人抹去了痕迹，他怎么会？这家咖啡还不错。我不管你这个文件夹里面有什么莫须有的东西，你要想查，你尽管查，我看看是谁敢动我。那好吧，赵副董好自为之，告辞。这夏威夷的咖啡豆，您自己慢慢品尝吧。蠢货，怎么还能让人抓住把柄？这点小问题还要我亲自出手吗？您别生气，我觉得他未必找到证据，估计是我刚回国，刚回国总是会有人起疑心的嘛。我会在明天早上之前处理好国外账户的资金和负债，但是3天之内要是还有人能找到证据，那你在公司享受了这么多年，就该做出牺牲了。赵柔身边的神秘人到底是谁？你看最近的这些的好多了，差不多了。是，你要再注意一下这个时间。赵副董，你怎么来了？是来视察工作的吗？赵董，好，今天送去的布料效果怎么样？没问题，我刚好轮岗，过来视察一下。挨那个里，这片就行了。柔柔，哎呀，你从国外回来了？赵师傅，您一直在这个厂里还没退呢。我早说过了，海外部的赵柔是我带过的。你们呀，谁还敢说我是吹牛的？不敢不敢。藏不住了，李书静居然碰到这个老东西，我的过往已经不是秘密了。赵师傅，您先去忙吧，我估计赵副董来找我，有新的指标要跟我聊聊。好好好。还有这边没弄的是吧？我帮你。差不多了。你对谭建飞还真是横眉冷对啊。什么意思啊？你难道就没有想过，男人也是有自尊心的，他也想得到女人的欣赏，还有认可。有话不妨直说。谭建飞在你这儿受挫了，我当然要送温暖呀。谭总啊，嘴上不说，心里啊还是非常欣赏我这个海外部的，当然也会觉得我是个知情趣的女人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早说呀，我就不让秘书来接我了。你一会儿先回家，还是直接回公司啊？你想让我回哪儿？我离开公司高层后，你跟海外部接触很频繁吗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赵柔没去找你吗？他可比我贴心多了，无论是生活上还是事业上，都能直接满足你的需求，知情又知趣。哦，吃醋了？
谁吃醋？干什么？谭建飞，这里是医院。哎，我说你还敢吃我跟赵柔的醋？我还没跟你说你跟梁羽生的事儿呢。你疯了？梁羽生是我弟弟。哎，你说什么？梁羽生是我弟弟？哎，你起开！进来人了。亲我一口就走。你疯了？你不亲我就不走。谭建飞，你快点。再亲一个。谭建飞，你要不要脸？快点。行了吧？那你说，以后还吃不吃赵柔的醋了？我跟你说，我没吃醋。那也不行，以后该吃还得吃。哎，吃，行了吧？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那盘录像带里，您到底想对我说什么？说来，我早应该过来看看你父亲，但又不知道去哪里。想来想去，又回到了这里。这里是他带我入行的地方。当年如果不是他，我也不会平步青云的进入海外部。有话直说，我不想在这里跟你起争执。你跟你父亲的性格真的不像。你父亲是一个随和又和蔼的人，当年我跟他学习那么久，从来没有见过他发过脾气。所以你们就可以为所欲为，选我父亲做替罪羊吗？所以我们李家就活该给谭氏的辉煌做垫脚石吗？这你应该去问问谭建飞，没有人比他更适合继承谭氏了。如果他想为你赴汤蹈火的话，他早就应该拿到谭氏的证据了。所以当年那批面料是你们换的？什么面料？我当时忙着建海外部，这个事情我不知道的。你还想打我不成？你再在这里胡说八道，我真的会忍不住打你的。你们这些地狱里的伥鬼，迟早都会受到反噬。还不滚！李淑静已经知道当年厂里的事，也知道你们海外部洗钱的事了。没有啊，那事我做得干干净净的，他只是怀疑而已。当年谭建飞在那个雨夜都能瞒得住李淑静，你才认识李淑静几天就被他怀疑成筛子了。什么？你是？有怀疑就要有行动，一定要在李淑静找到所有证据之前了结此事。您的意思是？我的意思，你已经明白了。别逼着我对你的家人动手，斩草除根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我为他是做了那么多。为什么是这个结果？哎，你干什么？
怎么这么多天了，一个电话都不打？你是不是觉得到了工厂就不用给老板报备了？我现在在工厂上班，一天到晚忙得很。小谭董是想让我给你报备私事还是公事啊？我可没那么多时间事事都报。好，是我想给李总监报备的。我就是想告诉你，我的经纪人生里只开了一朵花，那就是你。这不嫌害臊？真是干什么？这么多人呢，能不能分分场合？哎，你太久没给我打电话了，所以我想了100种方法让你来见我。我想着公司要开会，让你来开会；我想着工厂要进新设备。但我每次见到你，我就只能告诉你，我实在太想你了。你真是小孩子。谭建飞，可是我们之间可不只有情情爱爱这么简单。我明白，所以啊，你一定要好好榨干我的所有价值，你要利用好我的所有人脉跟家庭。你虽然恨我，但是也别忘了爱我。看什么呢？是我今天又帅了吗？我在看一只大傻狗到底有多傻。快快，是不是？我确听说了吗？海外部欠下了高额债务啊！那赵副董是不是得担责啊？他挪用公款，得算是经济罪吧？一会儿就会被罚5代走，这得判多少年呀？那这要进去的话，对呀，以后都毁了。赵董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我们不会被发现的吗？不是说等回国之后把资产填上就可以了吗？他这是现在是要抓我们是定罪吗？怎么回事？都是打工人，等调查清楚了再说。滚开！你说话，你说话，说话呀，说话！没事吧？你以为我想暴露吗？我就应该去死！所有人都想让我死，所有人都想看我笑话，都想看我笑话。你做得很好，用投资失败掩盖住了洗钱的事。可不可以放我一条生路？我求求你了。但是你记住了，只有死人才能够彻底的保守住秘密。赵副董带领的海外部，在公司挪用大量公款进行个人投资，且全部失败，对公司造成了不可估量的损失。现在法务部已经起诉，在座的诸位，有谁收过赵柔的好处？自己去公司言明。没有啊，谁敢呢？赵副董，上次挺我的职，这次真是多行不义必自毙啊！设计总监李书静受赵柔的影响，下派了工厂。我现在以董事会的名义将他调回。在座的各位谁有异议？没有。既然你对当年的事缄口不言，那我不介意以牙还牙，以报还一报。你为什么要逼我？你们当年逼死我爸的时候，不是也没想过给他一条生路吗？今天新闻是你自曝的吧？为了掩埋真相，那我当然要推波助澜一把，这样才好让你在法庭上吐个干净。你跟我上天台，我告诉你当年的真相。
淑静，在这儿说。我只告诉你一个人，你最好在法务找我之前上来。你究竟要说什么？还不能让谭建飞听到？我当然要瞒着他了，不然他怎么会把录像带内容告诉你呢？你刚刚说什么？你父亲死时，谭建飞就在现场，他是亲眼看着你父亲死的。风吹不走真相，你方才没有幻听。我再说一遍，你父亲死时，谭建飞就在旁边。清醒了之后，就别再说梦话。梦话？究竟是谁在说梦话？明明是你想装聋作哑，去违心的绯色的甜蜜梦境。你想过吗？你一抬头，就会看到那粗糙的麻绳横亘在你父亲的脖颈上，让他不得安宁。说了这么多，证据呢？一切发生过的事情，就像燃烧过的白纸，都会留下不可磨灭的痕迹。我说证据呢？这不得你自己去找吗？你想不想揭开你那结了痂的伤疤，去看看那鲜血淋漓的现实啊？